你也讲一下。咁咪叫佢期啊？因为我不背，我现在写的四个城市。我等於識兩句。生仔。諗你跳咩？講渣嚟嘅。諗你跳咩？講邊嘅嘛？毛飞的，你看个屁啊！我先打了，你坐我先那里，你坐那个很有对。英国啊。
我哋保唔該晒籃球，正常。